欢迎大家今天来到了我们的和我一起玩玩具，我是你们的 Yuki 姐姐。然后在我们今天的视频当中呢，是想和我们的观众朋友展示一个非常非常漂亮，然后内容非常非常多的一个魔比游戏的小套装。里面呢是一个非常奢华的皇宫，是皇宫的一部分，是我们这个皇后妈妈带着她的一个小王子宝宝。这边是它的一个天顶床，然后还有这个镜子，小小的一个植物。然后呢，我们想现在进行一个开箱的展示，看了之后的话呢，看一下里面是有什么样的小内容，我们可以把它组装一下，可以看到它里面的东西非常的丰富，而且特别的好玩。这个应该是我们这个床的一部分。这边呢有一个小小的钻石，这边是它的一个说明书。我们可以给它进行一个快速的组装一下，先把两边的支架呢给它写出给它架起来。我们这个紫色的这一块布料呢是非常的漂亮，而且非常的梦幻。在旁边呢还会有一些这种垂下来的，有一点像我们的纱帐。这样的话呢，是给它组装好了。这边是它的旁边的一些小的包装，然后要把它这个夹子呢给它夹上。这边呢是有个小蝴蝶结，刚好是在这个卡子的这个部分。这边是我们这个小的蝴蝶结，是要注意它的方向。这边还有紫色的非常小的一个紫色的这个夹子，可以夹到它这个天顶上，就在这上面是有一个小小的这个小孔。
现在呢，我们少的就只有皇冠。我们可以把他的小皇冠呢也给他加到上面去，看起来非常的漂亮。我们这边呢还有一个婴儿床，我们需要等一等，然后呢是给我们的小公主给她进行一个上妆。这边呢是有一个小小的床垫，可以先把它放到我们的摇篮当中。这边呢还有一个特别大的皇冠，这边是我们的皇后，可以让她穿上一个非常漂亮的粉色的。有一面镜子，也可以把它镜面呢去给它贴好。这边是它的一个小奶锅。还有一个小花盆，我们这边可以把它的小花盆呢给它进行一个小小的装饰。哦，这边还有一个非常可爱的小朋友的一个玩具娃娃。这就是整个套装当中的所有内容。我们可以把我们的小宝宝呢放到他的摇篮当中。然后这边是它的一个应该是小的尿盆之类的，这样的话呢可以让我们的小宝宝呢在晚上上厕所的时候会更加的方便一点，不需要直接非要跑到这个厕所，我们可以把它放到柜子下面。
总的来说呢，我是觉得这整套的套装非常的别致，内容也是非常的多，非常的适合于我们的小朋友呢在家去给他进行一个这个组装啊，或者是给他进行一个过家家酒的游戏。如果想看到更多好玩的视频的话呢，可以直接给我们频道一个订阅，这样的话呢，我们每天最新的视频你就不会错过了。然后可以在视频下方留下你的留言，告诉我们你们的愿望，告诉我们你们的想法。那么我们就下期再见，希望你能够玩得开心，看得愉快，我们下期不见不散。一定要给我们留言、订阅和点赞。那么我们下期不见不散啦。